morning， 大家早安呀！要对加拿大比较了解的话，应该知道五月份呢，就是加拿大斑点虾的最丰收的时期。然后呢，等一下我预定了2磅的斑点虾，而且我觉得应该是全网大温泉网最低价吧，我不确定，但是真的是很便宜，很便宜。然后 let's go， 现在大家都在排队。打车了喎，冇得人走喎，你下午。我依家即刻翻去食。我依系咪都买唔到啦？我依买唔到啦。好啊，拜拜拜拜。温哥华一年一度的开虾盛宴今天开始。闷虾特别贴心的还给我包了冰块。还在动我的手掌一样。Hello， 我已经全都做好啦，我做了1、2、3、4、4样。一样呢是白灼的，然后这个呢是做成了刺身沙西米，然后这个呢是做成了汤，特别鲜，然后这个是炸的。那我们先来试吃，看一下今年。抓紧去买吧，希望大家吃好吃嗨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